16岁的弗兰克被称为20世纪最大的诈骗专家。他不仅伪造过支票，骗取了400万现金，还成功冒充过8个职业身份。喜欢护士就去冒充医生，喜欢空姐就去冒充飞行员。他冒充飞行员的身份，驾驶着飞机周游了20多个国家。他被 FBI 列为国家头号嫌疑犯，而他每次都能够巧妙的逃脱。就是这部根据真实事件改编的电影《猫手游戏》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故事发生在1963年的纽约，弗兰克一家参加了上层名流的晚会，而晚会的主角就是弗兰克父亲。作为一个成功人士，他在给观众传授一些经验。Two little mice fell in a bucket of cream. The first mouse quickly gave up and drowned. The second mouse wouldn't quit, crawled out. Gentlemen, as of this moment, I am that second mouse. 弗兰克目不转睛地望着父亲，满脸的崇拜。父亲事业有成，母亲温柔漂亮。弗兰克的童年生活很优雅，但是好景不长。后来父亲生意失败，他向银行求助贷款被遭拒绝，还因偷税被政府查处，名声扫地。于是弗兰克家破产了，一家人从大别墅搬进了小破屋。从富有到贫穷，母亲开始有些不适应，但他的父亲仍然非常乐观。弗兰克只能从贵族学校转学，刚到学校被一个胖子撞了一下，还有人嘲讽他很像代课老师。于是费兰克将计就计，他转身走向黑板，假装是代课老师，写下了自己的名字。他还让欺负他的胖子在全班面前朗读课文，胖子念得结结巴巴，惹得学生们哈哈大笑。当真的老师进来的时候，弗兰克一句话就把老师糊弄走了。等校长发现的时候，弗兰克已经当了1周的法语老师了。他不仅给学生布置了作业，还开了1次家长会。他的演技很好，骗过了所有人。后来弗兰克的父母离婚，他要选择一位监护人，是跟父亲还是跟母亲？弗兰克崩溃了，他谁也没有选，而是选择了离家出走。可是他身无分文，他只能在银行的死账户里开支票。可是很快就被酒店的工作人员识破，半夜被人赶了出来。于是弗兰克开始伪造支票，去其他银行支票套现。不管他怎样巧施如簧，没有一家银行让他套现。正当他陷入绝境之际，他看到了飞行员的风光生活，于是下定决心要当一个飞行员。首先弗兰克假装成校报记者，去采访一位有名的飞行员，得知了飞行员工作的相关细节。然后弗兰克穿着飞行员制服，昂首阔步地走在大街上，周围的路人纷纷投来了羡慕的目光。在那一刻，他觉得自己风光无限。在银行，弗兰克也凭借自己飞行员的身份，用伪造的支票顺利地获取了现金，入住了豪华酒店。很快他为了获取更多钞票，自己伪造支票，并成功的在银行换取到了现金。最后弗兰克还用假冒飞行员的身份免费周游美国各地，还学着父亲的方法，用项链勾搭上了一个空姐。弗兰克沉迷上了这种生活，然后从一名银行女职员的口中了解到了支票辨别的细节，而他为了制作出更加逼真的支票，拍下了一台老旧的支票制作机。这一天，弗兰克在一个高档餐厅和父亲见了面，他给父亲送了一把凯迪拉克的钥匙，并希望父亲能带妈妈一起兜风。父亲怕国税局调查，就拒绝了弗兰克的礼物。但弗兰克过于频繁的伪造支票，引起了银行诈骗科的注意。